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“食饭皇帝大”。这句话意思是咧讲，食饭这项代志比皇帝搁较大。真侪人若拄着趣味斗，拢会讲食饱未？来烧借问。着知影好好食饭是真重要的代志。即卖的人生活较紧张。一顿饭足紧就食了啊！安尼毋但对健康无好，对食的物件嘛无尊重。所摆要表示对食饭这项代志的看重，食饭就爱宽宽仔来，看人伫食饭嘛毋通去共搅吵，互人体会一下食饭皇帝大的感觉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